众所周知，燃爆机枪豌豆是植物王国里的 YYDF， 可是很少人知道他的经历。故事就从这里开始吧。在很多年以前，植物王国中还没有燃爆机枪豌豆，是豌豆三兄弟在守卫着植物王国的边境，阻止外来僵尸的入侵。三兄弟一直坚决捍卫着自己国家的领土和植物们的生命。有只小鬼见形势不对，趁机跑回了僵尸国。俗话说得好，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跑回去的小鬼设计将豌豆三兄弟引进了两国交界的紫树林中。那个小鬼跑哪去了？我有种不好的预感，快撤！话音刚落，埋伏在一旁的巨人僵尸冲了出来。豌豆大哥知道，就算三人联合起来，也不是巨人的对手，于是决定掩护弟弟们撤退。留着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你们快撤，不要管我。弟弟们撤退了，而大哥则被巨人给抓回去关了起来。看守他的是僵尸国里的长老们以及强壮的橄榄球守卫。二哥，都怪我太弱了，不然大哥也不会被抓走。三弟，不怪你，是巨人太厉害了，我们要抓紧练功，努力变得强大起来，然后将大哥救出来。好的，我们一起加油。于是两兄弟大门一关，开始闭关练功了。渐渐的，他们发射子弹的技巧越来越熟练，攻击速度也大大的提升了。出关后，实力变强的两兄弟来到僵尸国，要救出大哥。面对实力很强的僵尸国长老和橄榄球僵尸，豌豆二哥和三弟能顺利救出大哥吗？认为可以的扣666，认为不行的扣22。吃瓜群众扣吃瓜。战斗开始，首先冲出来的是手持报纸的僵尸国长老们。别看他们一脸平和的样子，一旦手中的报纸破裂，那就会非常抓狂，但是也很容易被击败。这不就有惊无险地消灭了他们吗？接下来冲出来的是橄榄球守卫，他们的攻击力和防御力都很强。豌豆兄弟的攻速很快，但是橄榄球僵尸数量太多了。这时候就需要小伙伴们了，这边长按点赞3秒，每个超级点赞能给豌豆兄弟们增加100点攻击力。大家帮帮我们吧！橄榄球僵尸渐渐逼近了，豌豆兄弟危险了。不过好在有小伙伴们的帮助，两个弟弟成功的救出了豌豆大哥。二弟三弟，在被关押的期间，我偷听到了个机密，巨人将率领僵尸们再次进攻植物王国，我们要想办法阻止住他们。可是以我们的实力是打不过巨人的。二弟，我们兄弟三人里只有三弟最具潜力，看来只能用那个办法了。于是大哥二哥决定将自己的功力都传给三弟，帮他完成超级进阶。经过了7749天，植物界的战神就此诞生了。进阶后的三弟在两国交界的紫树林遇到了僵尸国的巨人们，估算过去有50多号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三弟能击败强大的巨人军团，拯救植物界吗？发送一波，冲冲冲，有机会为三弟开启一秒火焰之力。发送的越多，火焰之力持续的时间越长。大家一起帮帮他吧。有了大家的加持，巨人僵尸被三弟全都消灭了，植物界也迎来了难得的和平之年。而这些年来，当大家都团团圆圆的时候，三弟却常常在河边发呆。小伙伴们知道他在思念谁吗？